微信现在可以发布带声音的图片了，你知道吗？在这里的话，我以华为 Mate 50 Pro 给大家举例，其他手机的操作方式都是一样的。在这里我们可以打开微信，打开微信以后呢，点击一下返回，然后的话需要进入到我们的一个设置页面，点击一下我，然后呢需要点击下方的收藏选项，我们点击一下，在这里的话我们需要点击右上角的加号，点击，在这里的话我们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图片，点击左下角这个图片选项，进入到相册里边选择图片，然后点击完成，点击找到光标，把光标放到上的第一行，大家会看到下方的话还有一个录音选项，我们点击这个录音选项，可以直接录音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科技熊。录音完成以后呢，我们接着再点击一下这个录音按钮，这样的话包含声音的图片就已经直接完成了。我们把它保存到笔记里边，可以直接分享给自己的好友，或者是发送到朋友圈都是可以的。比如说我们点击三个点，然后点击发送，点击好友，然后直接发送给好友。我们进入以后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效果，这样的话我所发送的图片都带声音，我们点击的话就可以直接查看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本期技巧分享到这里，大家可以点击右上角前来推荐，我们下期再给大家分享。